朋友们看，这是我们的天然大冰箱。我们现在吃什么确定不了，挖到什么吃什么。哎呀，这2天刮风的，这雪太硬了。好的，大哥，这不就是开草原盲盒的吗？挖到哪个吃哪个。对。姐夫，我挖到了。拿出来呀！拽不出来。啊！大哥，我也挖到了，拿不出来啊，大哥。哎呀，你快拽！3、2、1，拽！哇！哎呀，今天我们挖到了整只牛龙骨，这可是好吃呀！今天可太冷了。放我，先把这个雪清一清，一会儿就分割。开始分割牛龙骨。不，这个就够了吧？这个我拿出去冻上啊。行。这个冻的分割的时候有点费劲呢。都分割好了，简单焯个水。水好了。牛蝎子先焯水，放。放大葱，放酱，先焯水，我们上去喝茶。姐夫还有多久啊？我有点饿了。饿了啊！我这有荞麦面，你煮一大吃吧。姐夫，感觉直接上来了。那不挺好吗？哎，姐夫，咱们哪来这么多泡面？这个庆师傅荞麦面是我在抖音商城双单好礼节刚买到，现在有活动，我趁机囤了不少，非油炸，饱腹感强，方便快捷，又不怕长胖。姐夫，你买了这么多，是不是可实惠了？快推给我，我也去囤点。那当然了，双单宅在家，提前囤点零食小吃，和家人一起温暖过冬，这不挺好吗？左滑进抖音商城或者点击评论区就能下单，一包算下来才不到2块钱，买10包送10包，买的多更划算，超值！一件立减秒下单，双单宅家随心选。哎，我看还有好多零食大礼包呢，新年送礼也特合适，我这就去看看。你看吧，我去看看牛蝎子。这可焯好水了，快捞吧。翻锅，先炒个底料，放油多来点。好嘞，放姜葱蒜。好了，豆瓣酱放，多放点。好了，香辛料、花椒、树叶、树皮，乱七八糟调料放。好了，辣椒膏放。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。小姨子，你快过来，带水过来，快倒。大锅来了。大锅里放底料。好嘞，放牛蝎子。一会儿还得加水。好嘞，最后一个，小姨子加水啊。放点咸盐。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，大料也放点。咸盐多放点。生抽、老抽一起抽点，给它点颜色。好嘞，再放一块老冰糖。小姨子盖上锅，大概煮它1个半小时就可以了。好期待呀，姐夫。那不挺好。